拿出立架，上面有2个孔位，顶部有2个孔位，将塞子塞入立架底部的孔位中。拿出拉板，两端各有2个孔位，将这端孔位与立架的孔位对齐，使用尖头螺丝进行固定。另一个立架的固定也是如此，将塞子塞入立架侧面孔位中，拿出桌面板，上面有4个孔位，将立架顶部孔位与桌面板的孔位对齐，使用平头螺丝进行固定。完成安装。如果您还剩下一些配件，不要担心，这是我们为您准备的备用螺丝。非常感谢您的安装。